持续拍打岸边与礁石，带有真实的层次感与自然回响，偶尔夹杂较大的浪花声与轻柔海风，背景中音乐传来模糊难以分辨内容的笛声，人群交谈声很难具体形容，就像清晨海边自然形成的宁静人群氛围。特别喜欢孩子们自然开心的笑声与远近交错的奔跑嬉戏声，为美丽的早晨增添温暖与生命力，但却不见叫或吵闹，远处偶尔有海鸟掠过天空的鸣叫声，这一切就像峡谷海边本身的旋律，一切都如此自然，真实而疗愈。